西是他的老师，斯通纳是他的前辈。今天我们就来介绍一位非常厉害的学院派车手 Francesco Bagnaia， 他目前效力于杜卡迪厂队，也是马奎斯的队友，拥有2次最高组别的世界冠军。首先，可能有部分观众比较疑惑，为什么大家叫他 Pecco 而不是 Francesco Bagnaia？ 这还得从他的姐姐 Carola 说起，也就是我们经常看到在他身边的一个女孩子，也是他的助理。在他姐姐学说话时，不会发 Francesco 这个音，而是念成 Pecco Bagnaia， 所以 Pecco 这个叫法就一直流传至今。Pecco 于1997年出生在意大利都灵，他在很小的时候就开始了迷你摩托车的比赛。2009年，在他12岁时，已经是欧洲迷你大奖赛的冠军了。竹峰当时可能还在看喜羊羊。2013年，也就是马奎斯夺得 GP 组别首个世界冠军的那一年， Pecco 进入到了 Moto3 组别。当时他的队友就是大名鼎鼎的罗马诺·费纳蒂，也就是比赛中捏人家刹车的那位狠人。说实话，当时 Pecco 的表现可以用糟糕来形容，全年17场比赛中没有获得过1个积分。在第2年，情况稍稍好了一点，他在勒芒获得了第4名的好成绩，以50分的成绩结束了他的第2个赛季。2015年 Pecco 更换了车队，这一次他加入了阿斯帕车队，他的队友就是现如今的1号车手马丁。这一年他比之前多拿了26分，以76分的成绩结束了第3个赛季。2016年 Pecco 或许是适应了 Moto3 的竞争节奏，他的成绩开始突飞猛进，并在荷兰的阿森赛道上获得了进入大奖赛以来的首个分站冠军，最终以第4名的成绩结束了他4年的 Moto3 旅程。2017年 Pecco 加入了师傅所创立的 Sky Racing Team VR46 Moto2 车队，并在这个新秀赛季夺得了最佳新秀的头衔，以174分年度第5的成绩结束了这个赛季。2018年是属于 Pecco 的一年，他以306分的成绩夺得了 Moto2 组别的年度冠军。既然已经是世界冠军了，就有机会去到 MotoGP 大展身手了。2019年 Pecco 来到了杜卡迪的卫星车队 Pramac。 作为一位 MotoGP 的新秀，他的表现远不如夸塔拉罗那般耀眼，整个赛季仅在澳大利亚站获得了第4名的最好成绩，以54分年度第15的成绩结束了首秀赛季。2020年 Pecco 得到了一辆全新的 GP20 赛车，他的成绩开始稳步提升。在赫雷斯站，当时他排名第2，赛车却冒起了一阵青烟。在有机会首次登上 MotoGP 颁奖台的路上， Pecco 无奈因发动机故障而退出了比赛。然而祸不单行，在接下来的捷克站 Pecco 摔断了大腿，在康复后他来到了米萨诺参加主场比赛，并且以第2名的成绩首次登上 MotoGP 领奖台。然而在第1次登上领奖台后，他又开始平庸了，在后续的6场比赛中只获得了8分，最终以47分的成绩结束了赛季，年度排名为第16位。在这里我们不得不说，杜卡迪选人的眼光是真的毒辣。如果你是杜卡迪的总监，你会选择一位年度排名第16的车手进入杜卡迪的厂队吗？然而2021赛季杜卡迪就这么干了，他们把 Pecco 提到了杜卡迪厂队，而 Pecco 也没有让杜卡迪失望。在卡塔尔揭幕战中 Pecco 首次获得了杆位，并且以第3名的成绩完成了比赛。不过后续就开始了不温不火的上半赛季，直到比赛来到了阿拉贡，在防守住了马奎斯的7次进攻后， Pecco 终于赢下了他在 MotoGP 的首个分站冠军。随后他又赢下了圣马力诺站的胜利，然后在美洲站获得了第3名，与当时排在积分榜第1的夸塔拉罗只差了52分，而比赛还剩下3场。Pecco 也第一次体验到了争夺世界冠军的紧张。现在如果他想与夸塔拉罗争夺世界冠军，那么在接下来的3场比赛中他一次都不能失误。然而就在这3场比赛中的第1场米萨诺，一个意外让 Pecco 彻底告别了世界冠军。夸塔拉罗因为积分优势直接提前2站夺得了世界冠军。不过 Pecco 的表现已经惊艳了所有人。2022赛季他将是雅马哈和夸塔拉罗的最大敌人。但 Pecco 的2022赛季开局真的让人窒息。揭幕战鱼雷老队友马丁，随后又在印尼站的大雨中以第15名的成绩收尾。接下来的3场比赛，2次第5，1次第8，直到来到西班牙站 ，Pecco 才终于拿到了分站冠军。而接下来的3场比赛成为了他的噩梦：法国站摔车，加泰罗尼亚被鱼雷，德国站退赛。赛季已经过半，他与夸塔拉罗的分差来到了91分。难道这一年又将要以失败收场吗？阿森站追回25分，英国站追回17分，奥地利站追回5分，圣马力诺站追回19分，阿拉贡站追回20分。日本站 Pecco 在最后一圈摔车，2人积分差距来到了18分。在武里南举行的泰国大奖赛和菲利普岛举行的澳大利亚大奖赛中 ，Pecco 获得第3名，而夸塔拉罗2次都未能得分。这让 Pecco 在还剩2场比赛的情况下领先他14分。在马来西亚大奖赛上，如果 Pecco 以11分的优势领先夸塔拉罗，他就可以夺冠。在排位赛表现不佳后，他获得了本赛季的第7场胜利，将积分优势扩大到23分。但23分也意味着冠军头衔将进入最后一场比赛，
因为理论上夸塔拉罗还是有夺冠的可能。最后一场的决战在瓦伦西亚展开，夸塔拉罗在排位赛中取得了第4名。而 Paco 只取得了第7名，因为领先23分，所以 Paco 在比赛开始后并不着急，他只需要稳住位置，拿到3分就行。而夸塔拉罗只能拿第1，否则就没有机会翻盘。Super late on the brakes there, trying to go around the outside of Marc Marquez into turn 2, and he's briefly behind Bagnaia, who did make a good start. He's up a couple of places off the grid. Bagnaia currently running in 6th position. Al momento la posizione è 7. Forces his way past Miller, and Quartararo every the opportunity, says he has to be, forces his way through. And look at Jack Miller, he opens the taps of that Ducati and he swoops in front, but Quartararo fighting back straight away. Oh! Running wide there, Quartararo coming out of turn number 1. Contact! I think he's lost the win. Here comes Fabio Quartararo on the inside of Bagnaia. You begin to turn number 6. He control the battery up. They're now side by side, leaning on each other again, aren't they? They've already had contact earlier on this Grand Prix at turn 2. So Quartararo back through. Binder has got through then on Pecco Bagnaia. Here comes Mir on the inside. Oh, there goes Oliveira then. Oliveira does now go through on Bagnaia, and it was that dreaded corner again. One of the right-handers. This time it was turn 4. Made it look easy. Marini has then made that move through on Bagnaia. Like you didn't feel it. We watch now the battle between Bagnaia and Bastianini, and Bagnaia got well out of the way. Yeah, battiamo là. I follow the pieces. So Bagnaia will be crowned 2022 MotoGP World Champion. The greatest comebacks in Grand Prix racing is complete. Wanna get out, wanna feel like somebody, but nothing else ever feels like your body. 'Cause we held the world, we were turning it. For a moment there, it was permanent. I drive the streets where you told me your secrets. We made mistakes. 最终 Pecco 赢下了他的第1个 MotoGP 世界冠军，这也是自2007年斯通纳夺冠以后杜卡迪的第2个世界冠军。2023年，日系车队开始彻底落寞，而能打败杜卡迪的只有另一辆杜卡迪，所以 Pecco 的对手从夸塔拉罗变成了马丁。那么接下来就进入到马丁的故事时间了，感谢大家观看，下期见。